大家好，耿直到底好不好，真的要看场合、反应以及自己背后的团队到底给不给力。有时候4两可以拨千斤，有时候千斤可以拨4两，都是看人、看团队。对于王炸弟弟王一博而言，一个人的战斗还是孤勇的。现在就连自己背后的杜华都想把王一博的资源腾挪移转，组建起一支后备役的王一博直属亲人拜你。因为因为我铁口说过，2022年是魔幻的，2023年则是诡异的。3线主持人的一个小小的网炸问题，就能轻轻松松地炸出全网的热议和海量的贬损。那么2023年有什么后果不可能发生呢？然而，一位38线的主持人同样可以让赵丽颖欣欣然地合力制造出王炸快乐和效果，这是怎么做到的呢？视角永恒359度，观点永恒与别不同的 Shame on 我。不得不说，团队，一个老话题再次浮出水面。进入11月份后，国内的电影市场单日票房只能在800万左右徘徊了，哪怕周末的日均票房也只有2000万左右。冷清似乎成了目前院线的最好注解。之所以票房成绩如此低迷，自然是和上映的电影有关。自从国庆档结束之后，国内院线几乎就没有一部像样的电影上映，近1个月没大片，再火爆的电影院线也得降温了。没有新片上映，那在单日票房排行榜上称霸的自然是一些老片了。已经上映40天之久的《万里归途》依然牢牢占据着单日票房排行榜冠军，连续40天霸占榜首，总票房已经突破15.2亿，每天的票房占比都有40%左右。《万里归途》是一部主旋律电影，根据真实事件改编拍摄，讲述了从努米亚撤侨的真实故事。选择在国庆佳节上映一部主旋律电影，自然是一个明智的选择。而该片本身也很争气，电影的质量同样过硬。豆瓣拿下7.4分的高分，在同期上映的一众影片中也是独一档，可谓是叫好又叫座，票房口碑双丰收。《万里归途》的导演是饶晓志，曾经执导过《人潮汹涌》《无名之辈》等优秀的佳作。而该片的主演则是王俊凯、张译、樱桃等人，这样的演员阵容搭配很不错，既有演技派的实力影星，也有流量明星加持。不得不说，导演很会选角。在票房成绩大卖之后，大家都表示，选择在这个国庆档上映的影片都真的太机智了。没有大片上映竞争，在占据天时地利人和的情况下，王俊凯新片横扫院线。看着王俊凯的《万里归途》票房大卖，大家都好奇，此时此刻王一博的内心是什么样的？毕竟本来国庆档还有一部王一博的《长空之王》也定档了，《长空之王》原本定于9月30日上映，可提前1周突然临时宣布撤档，这让观众和卖票平台都措手不及。要知道，在撤档的前一天，《长空之王》的预售票房就已经高达4000多万了，而同期《万里归途》的预售票房才500多万，两者相差了8倍左右，并且当时《长空之王》的预售成绩比国庆档的所有新片预售加起来都要多好几倍。可预售票房异常火爆的《长空之王》却选择了撤档，着实有点可惜了。或许当事人可能比观众更后悔吧，王一博只能后悔错过国庆档了。面对国庆后这1个多月的真空期，如果上映该有多少票房进账啊？就算是后期王一博的这部《长空之王》改到春节档上映，也将会面临和吴京的《流浪地球2》的竞争。《流浪地球2》的前作票房成绩摆在这呢，作为系列 IP 的续作，票房竞争力定会很强势。《长空之王》是一部讲述战斗机飞行员故事的影片，同样是一部主旋律电影，其实正适合国庆档上映。不知道这次撤档之后究竟会改到哪一天上映？王一博的摩托粉丝们只能再等等了。Shane Wang 我说过，一个人的精力和孤勇还是有限的，除了努力是良药，时间也是良药。男明星如此，女明星一样，女明星的事业心永远炙热，因为娱乐圈的竞争实在激烈。
不仅科班出身的艺人想要走演戏这条路，素人也有着表演的梦想。而那些唱跳偶像出道的，舞台没那么多，最终也只能回归到表演这条路上，内娱的终点便是演戏。所以大家都汇集在一起，机会就那么点，能抢到、能大火的前提是能保持，能一直自律、坚持锻炼，维持美貌，才能够让市场与观众看到可能性。这一点不仅仅是新生代小花在努力完成，前辈演员们也没有任何松懈感觉。前段时间杨子欢喜度过30岁生日时，就说了是一个开始，言下之意他只能更加拼，毕竟90花现在个个来势汹汹，而85花们也人均事业花。今年均进组拍戏，在拍戏之余，其他活动也没少参加，高曝光率如杨幂。在拍摄《狐妖》的同时，还去录制了《蜜桃》。眼睛受伤之后休息了一轮。收官之战准时出现，赵丽颖在结束与凤行的拍摄之后，也是很快在购物节前后参加品牌直播，将近1个小时的直播，生图直出，看清她的状态。才明白于正当年的惊讶是没有错的，皮肤细腻，双眼有神，35岁赵丽颖状态犹如20岁，于正对其夸赞真的不假。连麦直播的赵丽颖在造型上选择挂脖式浅黄长裙，搭配波浪卷发，耳朵处用亮晶晶的饰品点缀，配色清新的同时，领口处的小设计又不失别样，整个妆造很是俏皮。在未用滤镜的直播画面里，赵丽颖的妆容比较常规。眼妆与唇色都不是太过浓烈，但胜在她的五官足够优秀，棱角分明撑起来了。细腻皮肤，灯光下不假白，明眸善睐，讲话之时更显温柔，再加上说到兴奋处的标准甜妹笑。赵丽颖虽已35岁，但不少观众评价表示这就是20出头的模样。曾经她也有过状态不好的时候，在有翡时期她产后复出，一时间没有调理过来，再加上剧目里高强度的打戏，一度让她清瘦的厉害，在镜头会拉宽脸型，把人起码拍胖10斤的情况下，最终正片里的她依旧是面颊凹陷，双眼无神的状态，引得很多人为其担心。好在如今生活自由，演着自己喜欢的戏，身边又有知心的朋友，赵姐又变为了颖宝。无论是跟素人工作人员合照，还是与同剧组的妹妹拍摄，她在气质这方面都没有输。早年间出道，她被嘲是丫鬟脸时，于正就出来曾帮她说过话，表示当初赵丽颖来客串她的戏，她看见真人之后，当即就被惊到了。那么漂亮的丫鬟哪里来的？彼时赵丽颖不过20岁，在圈内是个啥背景也没有的新人，能让于正不吝啬夸赞，足见其外貌之优越。赵丽颖演讲时谈到原生圆脸，直言自己等待机会，出道数年未因审美改变自己，而这份容貌上的优秀，早期却给赵丽颖带来不少困惑。那个时候圈内流行尖下巴大眼睛，像她这样的圆脸就好似只能出演配角，所以如今回顾她的演艺生涯，会发现其实她也是在配角圈子里打拼过好几年的，算是85花里红得比较晚的。对于圆脸就演不了主角这个话题，她深有感触，在演讲时就提出了质疑，并且表示自己一直在暗暗下功夫，就等待着一个机会。而后陆贞传奇就找上了她，她就此开启了一代新的审美。如今甜妹成为潮流，95、00花均走领家妹妹形象，每出一个呆萌属性的女星，大家都会不由自主地想到赵丽颖。能出道多年，不因为外界元素的影响去选择冻脸，保持原生态。赵丽颖本身的坚持，就是她能走红的原因，也是她能长青的原因。这里少不了时间的历练和眼界。日前，超人气偶像王一博以代言人的身份出席了联想的新品发布会，在台上接受了主持人的提问，想让他分享一下使用过联想的哪些产品。然而让人没想到的是，
王一博居然脱口而出，说自己会在剧组使用 iPad。老总听后立马扭头，脸色大变，场面十分尴尬。至于这件事为何会引起如此大的热议，一方面是王一博的人气很高，另一方面是新品发布会是通过直播的方式进行，也是说不可能把说错的话给收回来，因为这不是提前彩排录制好的。对此，某位知名汽车博主表示看不下去了，必须跳出来蹭流量了，于是对王一博一顿冷嘲热讽，说他拿着联想的广告费，一开口就是 iPad， 这种操作真的牛，让人不得不佩服。在直播的时候说错话是无可厚非的事，但王一博直播翻车是情有可原的，因为他当时很有可能没有完全听清楚主持人的提问，也就是关于他用过哪些联想的产品，而只是片面地理解成了用过哪些电子产品。网上有人爆出了这场活动的直播视频，看到品牌方介绍完产品的性能之后，就来了互动环节。当时的场景是，主持人看到王一博不怎么说话，就想让他分享一下自己在生活中用了哪些联想的产品。结果他一开口直接整翻车了，明明人家让他说的是联想产品，结果王一博却说自己在片场会用 iPad。很明显，耿直播真的第一时间想到了自己的真实生活和真实场景，是因为我的第一直觉，不知道您认同不？其实，在回答提问的时候，王一博开头第一句话说的是用平板电脑，其次才是 iPad， 最后才是投影仪。好玩的是，为了证明王一博没有口误，当时已经严重蒙圈，九不搭八的主持人居然也跟着王一博附和说了一句 iPad， 王一博点了点头说对。这种三线主持的38线反应，让 CNY 可以聊上3天3夜关于主持人的职业素养了。于是乎，38线的猛圈对白，话音刚落，本来一直面带笑容，看着王一博的老总，突然把头转了过来，正视前方，试图缓解场面的尴尬，脸色渐渐变得特别难看，心情一下子跌入谷底，不知道该如何去接话。当然，除了这件事以外，整场发布会还是比较圆满顺利结束了，但事后却因为王一博的分享竞品在全网引起了非常大的争议。因为我们都知道 iPad 是苹果公司的经典产品，而联想也出过很多款 Pad， 也就是说王一博在代言品牌发布会分享竞品，这也就是为何老总听到 iPad 后脸色大变的原因，因为这是忌讳。另外一边厢，王一博的铁杆粉丝们却不这样认为，说王一博这次完全是被断章取义了，他并没有给 iPad 做宣传，只是很礼貌地回答主持人的提问，分享他日常使用的电子产品而已。因为开头他就已经说了是平板电脑，所以说现在最大争议的点在于，王一博到底是分享还是推销，这完全是两种不同的概念了。事实上，聪明的王一博不可能会犯这种低级错误，哪怕口误也不会去触碰这种机会，顶多只是说他单纯不会撒谎罢了。因为我们都知道，明星代言的品牌并代表明星本人会在日常生活当中使用，尤其是手机的代言，懂的都懂。但要是说王一博完全没有错，那显然也是说不过去的，因为主持人确实说的是让他分享一下使用过哪些联想产品，可他回答明显是跑题了，但并非网上所传那样拿人钱财办坏事的这种说法。之前CNY 我已经第一时间分享了自己的直觉、观感和办法，实际上无论事前还是事后，CNY 我都没有见到半个团队的影子出现，来来回回都是负面消极和风向黑粉的曲解性导流。这跟同日的王炸姐姐赵丽颖所面对的38线主持的善意，真的是一个天上，一个地下，一个天使，一个唆使。赵丽颖最近明晃晃爱上了港风造型，最近几次的亮相，她的穿搭风格都带有明显的复古港风感，惊艳感也更让大家眼前一亮。而在昨晚的品牌直播活动中，赵丽颖再次尝试港风的穿搭，淡黄色的长裙搭配波浪长卷发，
整个人看上去更加的美艳和充满妩媚感了。2022年11月9日，赵丽颖又再次现身直播间。这次赵丽颖选择了一款黄色碎花挂脖长裙，露出迷人的香肩和锁骨，胸口的开口设计又隐隐露出事业线，性感时尚。精致的妆容，黄色花朵耳坠，再配上蓬松的卷发，又让整体造型显得清新优雅。尤其笑起来的时候，特别的阳光有活力，感觉小太阳珊珊又回来了。赵丽颖的颜值和身材一直都很在线，直播生图也美得让人找不到形容词。直播结束后，赵丽颖工作室也晒出了一组后台时尚大片，风格有些旧上海的都市时尚气息，复古优雅。懒洋洋的半躺在沙发椅上，烈焰红唇，身材曲线婀娜多姿，黑色系的背景，晕黄的光线，时尚古典，满满就上海风情。走起路来气场全开，婀娜多姿，一双大长腿尤其明显。低头浅笑，带着点娇羞，时尚少女感。一颦一笑皆是风情，时尚和经典的结合。赵丽颖不愧是时尚达人，每一次造型都能美得让人惊艳。不得不说，赵丽颖真的很适合这种港风造型，让她整个人像是变了一个人一样，惊艳感也大不一样。现在我感觉这个鬼聪明的赵丽颖最新的港风造型，还是在直接助跑风吹半夏的收视封神。现在我说过，改开大剧风吹半夏似乎已经不在改开的跑道上了，而是古早的味道上了。如果您有同感，不妨在评论区中为 Shane 我的铁口点个赞，置个评，因为网络的记忆总能让我们回过头的时候莞尔一笑，心有灵犀。说到港风造型，基本上都会有几个标准的代表元素，比如红唇、波浪卷发。而赵丽颖这次的港风造型，除了在妆容和发型上完美的做到了这2点之外，在穿搭上，整身裙装的款式设计和配色也很有复古的既视感。一裙装的设计很复古，关键词包括挂脖的设计、低领的造型、直筒裙的裙摆。首先就是裙装的设计充满了复古的感觉，尤其是裙装领口的造型和裙身的廓形。首先就是领口的部分，挂脖的设计加上领部水滴形状的镂空造型，很好的强调了领部的复古效果。而这样的领口造型因为发大了衣服的露肤性，所以也在一定程度上起到了修饰脖梗线条的效果。不过这样的领口造型，一般人真的很难驾驭，尤其是上半身身材偏壮的女生，也就是我们常说的苹果身材。这种身材的女生占大多数，最大的问题就是宽肩后背。而赵丽颖这身裙装的领口、挂脖的设计，加上领口的紧身性，很容易勒出副乳，同时也会穿出上半身更加偏壮的尴尬。裙身的部分，整身裙装更偏合身的版型，加上收腰的设计，让裙装本身就自带了不少的复古感。而裙摆长到脚踝的位置，加上有些直筒的廓形，让裙装整体看也更加的利落干练，对于身材比例的修饰也更加完美。二裙装的配色更复古，关键词就是浅色调，一个颜色整身穿，小碎花的印花。赵丽颖的这身裙装，除了服装的设计自带复古风的效果之外，裙装的颜色搭配也带有明显的复古风。整身长裙淡黄色的配色，对比正常的黄色调，颜色中添加了一部分的白色，在提高颜色亮度的同时，弱化了配色的饱和度。这样的颜色属性不仅可以起到修饰肤色的效果，也更能增加颜色本身的高级感。淡黄色整身穿会让颜色本身的高级感更加的出彩，不过因为颜色太过淡了，所以在穿搭上，我们最好选择带有深色调的印花做点缀，深色的点缀修饰也能凸显修饰身材比例的效果。
我们可以看一下赵丽颖的这身裙装穿搭，淡黄色搭配小碎花的图案，就很好的强调了颜色的修饰性。而小碎花红色调的属性和黄色都是亮色调，但是配色却更深一些。这样的颜色搭配淡黄色，整身的视觉效果也就会更加的出彩了。当然了，对于喜欢尝新、喜欢创新的 Chanel 我而言，并不太接受这种浓浓的古早的味道。但是呢，整个社会主义大家庭就好这一口，那么无论赵丽颖还是风吹半夏的剧组，根本就没得选，只能聪明的扔掉所有改开的元素，只能速速进入二次文革的伟大洪流和古早美学。所以，向来铁口不失的 Chanel 我也是高兴，鬼聪明赵丽颖回马古偶的聪明劲儿，懂得掉头，擅长掉头，就不会被政策突然下架、撤档和捆绑。这次与凤行杀青视频里，男主角林更新哭上了热搜。Chanel 我说了，从视频里可以看出林狗大概真的太入戏了，拍照片期间一直在抹眼泪。这一份的情怀是复杂的，是重逢的，也是感伤的。因为二搭在今年，三搭是何年呢？想必您肯定认同 Chanel 我的独家体会和心得。虽然又哭又笑的画面让男主显得稍显滑稽，但不得不说这剧是有大爆的潜质的，因为氛围非常好，能让演员不舍入戏深的剧本和剧组，质量一定是不差的。Chanel 我释放的短视频中可以看到，赵丽颖去安慰林更新这一块真的很解狗，好嗑。而且与凤行从开拍到杀青足足拍了5个月，足以看出这剧的拍摄用心程度。从流出的路透照来看，男女主的每个造型都精致贴合原著，两人的 CP 感也非常足。从这一点上，这剧就充满了可看性。林更新的每套造型都充满仙气，跟赵丽颖还算还原了以前的 CP 感。这次的神军可能会让他的事业再爆一次，因为他超出了预期，只是一个背影就像从书里走了出来，跟他本人的气质完全不同。赵丽颖作为监制，直接找来林更新做男主。一开始大家还觉得会不会不贴，没想到会那么惊喜。就像当年的《楚乔传》一样，林更新、赵丽颖也创造了一个收视神话，至今令人念念不忘。这次赵丽颖、林更新大概又赢麻了。而与凤行用的都是实景，古偶仙侠最怕的就是背景太假，会让整个故事变得廉价不接地气。用真景给人代入感，大大增加故事质感。剧组真的用心。在拍摄期间，与凤行剧组还下厨做饭，林更新就有很多做饭的照片。这种烟火气确实能给演员一些接地气的感觉，拍戏的时候就不至于悬浮。所以能理解林更新最后为什么会哭。当用心做完一件事情并非常满意这个过程时，自然会非常不舍的。大家静静期待这剧的成品，感觉会是一部上乘之作。因为 Chanel 我常提的2个字真的是够的。即便刚刚提到了王一博的被黑，也是够的。然而呢，该热的还会热，王一博还是王一博。2022年的11月10日，据引 Redmi 红米手机官博消息，Redmi 的王一博定制机型 Note 12潮流版今晚0点正式开售，价格为2599元。王一博的 Redmi Note 12潮流版当晚0点开售。王一博的 Redmi Note 12潮流版基于 Note 12 Pro 加机型定制而来，因此很多配置都是向 Note 12 Pro 加看齐的。比如 Note 12潮流版主打的是2亿像素旗舰影像，配备了一颗2亿像素主摄像头，全球首发3星 HPX 大底传感器，还支持 OIS 光学防抖，影像能力在这个价格相当强悍。核心性能部分，该机搭载的是天玑1080处理器，这款处理器基于台积电6纳米制程打造，拥有8核 CPU 架构，整体性能还算不错。另外 ，Note 12潮流版配备一块5000mAh 大电池，支持120瓦快充，更有小米澎湃 P1 芯片加持，19分钟即可充满电，让用户没有续航和充电焦虑。不过 ，Note 12潮流版毕竟是定制机型，外观设计相比 Note 12系列其他机型更有辨识度。它采用全息悬浮工艺，并融合了滑板、板鞋、衣钵等元素，整个设计很有看点。适合年轻人。1111光棍节的购物狂潮中，这个流量制霸的王一博注定还会掀起另一波好物献礼购物狂潮。
与此同时，王一博背后的乐华也是忙得不亦乐乎，目标同样是自己哥哥的罕见流量。为了我们的荣耀，这个综艺似乎在乐华这个公司上唯一能够爆出的话题只有王一博了。前有乐华老板杜华发言自己是否会打造下一个王一博，后有 Neverone 乐队改编了王一博无感。一个节目引得无数网友争相讨论的，居然是一个没有参加节目的人，也不知道究竟是谁的悲哀。只不过王一博的无感在被人改编之后，大家听着就真的是无感了。这并不是说因为王一博比 Neverone 乐队火，大家才看不惯改编者，而是就无感而言，并不仅仅是一首歌，而是一种心境。除了作为创作者本身的王一博，任何人演唱都没办法表达歌曲想要传达的含义。Neverone 乐队选歌选择了王一博的无感，除了大家同属乐华之外，也存了几分蹭的心思。有了王一博作品在，自己无论如何都会被人看到。改编无感，如果大家反馈还不错，那么自乐队出圈几率会变大；如果大家不认可，自己名字也会被更多人知道。以后说起来，他们是那个翻唱王一博无感的乐队，怎么着都是一步好棋。只不过他们选人的眼光不错，可选歌不行，很难得到认可。因为无感的歌词说是歌词，其实更可以称为感想，那是王一博自己的心路历程。王一博因为突然爆火，由此得到众多关注，可同样也遭受着不少的非议。昨天还在哥哥好帅的粉丝，今天可能就会喊着他的黑称辱骂他。他一开始就知道，粉丝只是可以陪他走过一段路的人，外界纷纷扰扰，瞬息万变。昨天是黑粉，今天也有可能因为一件事情变成忠粉，没什么不可能。所以啊，内心无比澄澈的王一博在面对自己的红祸，他发表了无感，那是对所有人的回答。他不像粉丝们想的那么好，但也不像黑粉们想的坏。在娱乐圈，艺人最应该做的就是保持无感，不被自己的成功迷了眼，也不被外界的困境所干扰。因为曾经不红，所以王一博知道那时的自己是什么境遇；因为后来红了，所以王一博对比出了其中的不同；因为红了之后周围人、网络上的不同态度，所以王一博及时看清一切，明白有些东西的不可靠，能够坚持的只有自己那颗稳稳的心。王一博的无感，那是一种历经千帆过后对自我的肯定与告诫，更有对自己认清现实的规劝，对所有一切保持无感，才能获得幸福。但 Neverone 乐队不一样，他们没有经历，没有红过，体会过被人捧起又摔下的感觉，做不到最后看清一切，对自己内心的调节，他们做不到无感。经由他们改编后的无感，少了真情实感，多了华而不实的炫技，这本没必要在这首歌中拥有的。也是因为他们没有经历过红，也不懂得无感的背景，表达出来的感情恰恰没有对荣誉与磨难的无感，却有了吃不到葡萄说葡萄酸感觉，还不自信。无感是首可以在任何时候听的好歌，无论你春风得意还是跌落泥潭，王一博会教会你什么才是无感。无感的歌词是王一博自己的经历写成的，所以才能写得如此让人有共鸣。哪怕天塌了还有爱在，他一直在坚持自我的努力和真诚，才有了今天的星光满身。无感一共只有2次舞台，一次是面对质疑的强烈回击，坚持多年终于有了自己的个人舞台，那一场的水舞台至今记忆犹新。还有就是717改编的无感，满场的绿色灯牌只为他而来，王一博用自信洒脱的演唱，还有扭到人心坎里的扭胯，一个节目就让观众觉得再久的等待和再高的付费都值得。不会改编可以不要改编，摩托姐姐一致呼吁杜华，请不要随意消费王一博了。而杜华什么时候才能明白，不是乐华成就了王一博，而且王一博成就了乐华。乐华的半壁江山都是王一博打下来的。之前乐华准备上市，里面的财报数据显示，王一博带来的艺人收入占公司收入 56.8%。
可能是因为王一博签约到2026年之后，大概率不会再续约。杜华开始疯狂薅羊毛，不仅老板很爱蹭王一博的热度，比如会拍摄同款抖音视频，还让公司后备艺人随意改编舞感，真的是越来越无底线了。杜华不会以为王一博火了，说明他很会搞组合吧？当时王一博所在的组合 Unique 怎么样，心里没点数吗？要不是他拼命面试剧组拍戏，要不是他跳舞能力那么强，可能根本就不会有今天的成绩了。无力感满满的摩托姐姐都希望乐华不要一直消耗王一博的热度，真的容易让路人反感。王一博喜欢街舞，也给街舞行业带来了很多的宣传和发展，让更多的人关注到了街舞，还有滑板。很多年轻人因为他而学习滑板，他真的有自己的高度和思考，一直在践行让流量带来正能量这件事。很多人都希望未来的王一博可以真正的自在如风。在这里，深刻体会摩托姐姐无力感的是因为我强烈建议杜华把无感改一个字，叫无力算了。因为改编一首歌需要走心，没有100%的感情的投入，就没有充满张力和感染力的无限的生命在里面。一首歌没有了生命，那么就谈不上任何形式的成功。如果您深以为然，视角永恒359度，观点永恒与别不同的 Shane 我的一番肺腑之言，不妨在评论区中交互亮光。说到这 ，Shane 我不得不再次感叹一把王一博的孤勇。在一个零团队的世界里，一个人的孤勇到底可以走多远呢？你有什么想法吗？这次王一博为联想集团代言，现场自曝他平时也用平板和 iPad。Shane 我竟然没有感觉出什么不对，因为 Shane 我一直就喜欢把爸妈的三星平板和华硕平板统统叫做 iPad， 因为平板就是 Pad， 而且 Pad 的始祖就是 iPad， 所以无论三星的平板还是联想的平板，叫平板或者叫始祖都是一回事。如果您觉得视角永恒359度，观点永恒与别不同的 Shane 我说到您的心坎的话，不妨在评论区中留个爪，因为零团队的王一博同样需要您。当然了，喜欢较真的人肯定认定 iPad 就是专指苹果平板，所以王一博注定是犯了严重的错误。于是乎，可怜的王一博被全网咒骂没文化，真可怕，等等等等。咒骂的背后，居然没有一个人能够站出来，拿出 Shane 我这种常识性的论据反驳。当然了 ，Shane 我说过，拆解的话术有2种，Shane 我只是举一反三而已。可惜整个网络没有一个人能说出一个亿出来。这次毕竟是联想的发布会，而且还是代言人，也难怪成为众矢之的。大家都在讨论说当时现场联想集团负责人的脸都绿了。记得有一本书叫《知识的诅咒》，也许在你很熟悉的领域，随便说一个术语，对于外行人来说就是完全陌生的词汇。诚然，平板和 iPad 对于使用的大众来说可能很熟悉，可是对于我来说确实是分不太清晰。相信王一博也是如此，只不过是公众人物，犯了错误就是全网轰动。想来明星赚的钱不少，却未见得让人羡慕。这让 Shane 我想起多年前4大天王在人民大会堂现场演出，全球直播，刘德华激动的竟然说出了在台湾，结果出口后马上认识到事情的严重性，赶紧下跪认错。在倪萍和曾志伟的联合解围下，还是紧张到不能顺着他们的话茬完美的接下去。还好华仔内心里爱国，做了好多慈善事业，也在国外的演唱会上为我们祖国争了气。希望王一博也能吸取教训，有团队，有帮助，有正向，有导向，避免出现相同的错误和尴尬。在 Shane 我的眼里，简单的事情复杂化是别人家的事情，复杂的事情简单化就是自己脑袋的事情了。2个字，团队，团队，团队。同样，还是面对38线的主持赵丽颖的表现就很有台阶。那么，为什么 Shane 我会这么说呢？ Shane 我已经聊过了。赵丽颖直播造型爆出，引发网友热议。照片中，精致妆容的赵丽颖一头蓬松的卷毛自然飘逸，她身穿一袭黄色碎花裙，搭配一对黄色时尚耳环，看起来气质独特，清新亮丽，端庄大方。
此外，赵丽颖身材保养得很好，小蛮腰清晰可见，曼妙的身材尽显无疑。她正对着镜头摆出走秀的姿态，不愧是女神，气场全开，又美又飒。画面中，赵丽颖正在直播间和主持人交谈，气氛活泼，氛围满满。当主持人问道：“你有那种自己觉得自己是仙子的感觉吗？”她语气坚定地回答：“对。”看来赵丽颖对自己的美貌非常自信，当然这是事实。说到这，您注意到了没有呢？同样是一个字的功夫，赵丽颖在主持人的软包袱面前，用一个对字轻松接住了包袱，并轻松插上了仙女的翅膀。那边厢，王一博在主持人的硬包袱面前，用一个 iPad 直白道出了自己的真实日常，并让主持人自己也落进了 iPad 的坑里。优秀的主持人有时无需口才精湛，有时只需情商足量，这就是视角永恒359度，观点永恒与别不同的 Shane 我的第一心得了。赵丽颖出道以来主演过诸如《花千骨》《楚乔传》《幸福到万家》等优质的影视作品，广受好评，也给观众留下深刻的印象。其中，赵丽颖更是凭借在《花千骨》中的精湛演技，一举获得第6届澳门国际电视节金莲花最佳女主角奖、第28届中国电视金鹰奖观众喜爱的女演员奖等荣誉，实至名归。不过，赵丽颖虽然在事业上取得巨大成功，但是在婚姻的道路上却不太顺利。赵丽颖和冯绍峰从相识、相知到相恋实属不易，两人于2021年4月23日官宣离婚，消息一经爆出，让不少网友唏嘘不已。离婚后的赵丽颖继续自己的事业。作为一个人格独立的女性，赵丽颖性格坚毅，遇到任何困难都勇于面对，认准了目标就拼命去完成。这种自律自强、认真敬业的态度让人敬佩。此前有媒体爆料，赵丽颖在拍摄新剧《与凤行》时，冒雨在河边拍戏，险些落水。如今，赵丽颖依旧活跃在娱乐圈一线，也在不断推出新作品。我们期待看到她更多的优质作品，也希望她能在未来收获一份属于她的幸福。赵丽颖主演的新剧《野蛮生长》即将开播，却突然宣布改名《风吹半夏》，剧名以女主角许半夏的名字命名，一下子把赵丽颖推上了只演大女主的舆论漩涡。于是乎，我接戏没有一定要大女主这个标准，只不过最近递过来的本子都是这一类，你说怎么整？面对争议，这是赵丽颖的回复。这个发言，全网都在讨论，着实是凡尔赛十足啊！千千万万的网友这次没有回怼，有的只是力挺和直呼霸气。虽然 Shane 我不会落入这种设定的俗套，但无可否认的是，这种凡尔赛的同义词也是可以正向理解的。原因很简单，在绝对实力面前只有臣服。赵丽颖只不过是实话实说，她有资本、有实力这么说，她只是陈述了一个事实而已。类似的场景，多年前，天后王菲也为我们演绎过。王菲在接受采访中被问到她的烦恼是什么，王菲侧头一笑：“现在我最大的烦恼就是太红了，天啦噜的。”这回答当时绝了，可没办法，在天后的超强实力面前，这不是炫耀，这不是作秀，这就是一句率真的回答。屏幕前的小伙伴们，大家也可以好好的修炼这种自信和话术，增强实力，有朝一日可以用事实去回击周围人的质疑。当我们用凡尔赛语言霸气发言，而旁观者在事实面前又心服口服时，别提多爽快了。此外，上世纪的娱乐圈依旧流传着几则明星凡尔赛语录，供您参考和欣赏。其中，梁朝伟说过：“我的魅力在于很普通。”郭富城说过：“我长得一点也不帅。”林青霞说过：“我上学的时候好自卑，因为一直以来我都好瘦，还比同龄人小3岁，我就觉得自己不漂亮。”这些明星美而不自知，帅而不自知，正是这种我明明是大帅哥，我却不觉得我帅；我明明是大美女，我却不觉得我美的感觉才更彰显魅力。当然，故意的说辞除外，那只是一种矫情。Shane 我说了，耿直到底好不好，真的要看场合、反应以及自己背后的团队到底给不给力。凡尔赛其实同理。那么生活中，你听过哪些有趣的凡尔赛言论呢？凡尔赛到底是真还是假？
是矫情还是率真呢？Shane Lang，我欢迎您在评论区中大声分享，快乐共鸣。